家好，我是小丽。昨天呢，我去了医院去检查身体了哈。这一次呢是比较好的一个结果。我上个月的那个指标还是特别的糟糕的，但是这一个月呢，居然很神奇的，所有的指标都几乎正常，就偶尔有一些就是那个白细胞不太正常，但是那个医生说是因为我吃那些药的话会引起这个，也是属于那个正常的范围。我是心里很高兴，昨天一高兴呢就回来就睡了一个下午，因为这段时间说句实话的，我真的没有睡过一觉好觉。一个是心理的压力，另外一个呢就是我咳嗽咳得特别的厉害，所以我就一直都没有睡过好的。很多老粉丝朋友都知道我已经咳嗽2个多月了啊。但是呢这段时间呢也奇迹的好了。今天呢把这个治疗咳嗽的这个方法告诉大家。我就是有一天呢，我跟我同学讲，我说最近呢我老是咳嗽一直不好，然后他就说你艾灸啊，就是就这个后背心这里，然后跟就肚脐这里，他说效果特别的好，然后我就半信半疑的就拿了这个艾灸盒呢，还是我17年的时候是刚生病的时候，我一个很好的同学买给我的，当时他就让我做这个艾灸，但是呢我一直都不懂得就是肾病要灸哪里，所以就一直都没有弄。这个是那个药艾条，就用一小节就够了，因为它燃烧的特别的慢，然后就点燃，就把它放到这个盒子里边就可以了，特别的简单啊。那我就把它给先点燃，然后熏这个呢，还有一个好处啊，我发现家里的蚊子没有了，全部给熏走了。我一共是熏了4天就不咳嗽了啊。我同学呢让我继续巩固一下，再熏多几天。他说就算是没有咳嗽的情况下也可以熏当保健，反正这个东西其实不花什么钱啊。这个盒子一个才几块钱，然后这个艾条呢，你买盒子的时候可能他也会送，不送的话这一个也是很便宜，10根也是10来块钱，等于1块多钱一根，一根呢就能用3、4天了，特别的便宜哦。建议呢放块毛巾隔一下，不然的话燃烧的特别厉害的时候可能会比较烫啊。那就是后背，就颈背这里啊，那就是熏这个脖子这里，咱们就把它给固定就行了。然后肚脐，也就是肚脐眼这里固定就行了。就是这样子，挂在这里，特别的简单啊。就可能燃烧完的话要半个小时多，没事儿，咱们弄这个的时候呢，还可以去家里拖地板啊，扫地啊，都不影响哈。这个是我亲身经历的啊，所以我才分享给大家。大家不妨试一下，毕竟呢是药都3分毒，咱们能不吃药就尽量不吃药。这个艾灸呢也是有科学根据的啊，所以大家可以试一下。我今天心情还是特别的好的，因为我的那个指标好了。我现在在这里呢特别的想感谢3位朋友，这3位朋友呢都是我在今日头条上面认识到的这些朋友，他们关注了我，成了我的粉丝。后来呢知道我生病，养了那么多狗狗，一直在帮助我。上个月我不是病得比较严重嘛，其实医生是要求我住院，然后加那个免疫剂的，但是我拒绝了。为什么呢？这里一帮的狗狗要等着我去养，要是按照我之前的话，我就已经是去住院了，因为我也是一个怕死的人，很担心很害怕。但是呢后来有了这几只狗狗之后，我就觉得我不能去住院了，我也拒绝了医生让我加那个免疫剂的要求，因为我这个头发刚刚长出来，去年用这个的时候头发全部掉光了，然后我就跟医生讲，让我坚持1个月，
我说我这个月严格的控制我自己的饮食习惯跟作息习惯，工作呢都放下，然后医生答应了然后呢，这3位朋友呢都拿着我的这个诊断报告去帮我去找医生，然后呢各个医生呢都给了我很好的一个建议，然后也给我加多了一些药进来，我吃了他们给我这些药之后呢，的确身体恢复得很快，所以特别的感谢伟伟妈妈，还有慧儿，还有上海的一个阿姐3位朋友，感谢你们。这个逗逼，我现在呢也不咳嗽了，指标也正常了，我希望呢我一直能保持下去，这样子的话我就可以快一点工作，为我们家的狗狗挣多一些狗粮狗粮好吧，来福同学还是很黏我好了，这一期的视频小丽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！喜欢我们家狗狗的请给我一个关注，拜拜拜拜。